蔺相如完璧归赵。啊，好美丽的玉石！哦，喂，公正一下，这不是普通的玉石，这可是战国时期赫赫有名的和氏璧呀！啊，和氏璧，它有什么故事吗？啊，这可是一个非常有名的故事。你们知道完璧归赵这句成语吗？哦，就是由这个故事产生而来的。啊，快把这个故事演给我们看吧。嗯，好吗？嘿，公元前283年，秦昭襄王的使者带着国书去见赵惠文王，说秦国情愿让出15座城来换赵国收藏的那块珍贵的和氏璧，希望赵王能够答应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大王，我们要是答应了，而秦国拿到和氏璧不给我们城池，可怎么办呢？大王，您不妨找蔺相如出个主意，他可是个有见识的人呢。好吧。蔺相如，你看和氏璧这事儿，怎么办好呢？大王，秦国强，赵国弱，不答应不行啊。哎，秦国万一要是不守信用，我们不就白丢了和氏璧吗？是啊，请大王让我把和氏璧带到秦国去见机行事，如果秦国交了城，我就把和氏璧留在秦国，要不然我一定把璧完好的带回来。蔺相如带着和氏璧和一个随从来到咸阳。啊，蔺先生远道而来，欢迎欢迎啊啊！秦王，请看，我给您带来了什么？哦，多么美丽的和氏璧呀！真是天下的稀世珍宝啊，太美了。秦王拿到了和氏璧，却只字不提换城之事，看来他没有诚意。哎，大王，这块璧虽然名贵，可是它也有点小毛病，不容易瞧出来。在哪儿？我怎么没有瞧出来？让我来指给大王看。好吧。啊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啊，大王派使者到赵国来，说是情愿用15座城来换赵国的和氏璧，可是大王并没有诚意呀。什么？来人呐！如今璧在我手里，谁敢来夺，我就和这璧一块在柱子上撞个粉身碎骨。来吧。别，先别误会，我哪能说了不算呢？快来人，拿地图来，把换给赵国的城池指给蔺先生看。我不能再上当了。如果秦王您有诚意，就应当斋戒5天，然后举行一个盛大的接璧仪式，我才敢把璧奉上。反正他也跑不了。好吧，九一先生。秦王根本就没有换和氏璧的诚意，为了提防万一，你速抄小路把和氏璧送回赵国去，快点。5天以后。蔺先生，我已经斋戒了5天，现在你该把璧拿出来了吧。啊，我已经把璧送回赵国去了。什么？是你骗我还是我骗你？请大王别发怒，秦国自秦穆公以来，前后20几位君主没有一个讲信义的，天下诸侯都知道秦是强国，赵是弱国，天下只有强国欺负弱国，绝没有弱国欺负强国的道理。如果大王真有诚意，请先把那15座城割让给赵国，我一定把璧献给大王。还是把蔺相如放回赵国去了。哦，蔺相如真是个有胆识的人呢。我好佩服他呀。
这就是成语完璧归赵的由来。哇，我们明白了。